我们现在去哪？去力宝。要跨年吗？上车。来上车。拿在地的，更会老的那个。李欢，现在时间40，43，我们赶上啦！你看这个车辆，出来开趴，我来打给他们。我开的是视讯的。他写什么？连线失败。加入。没有人。这样应该有了吧？有网路啦，这样可以啦。只有 only one 机会来得太快。我的 only one 想要说明，爱你像感冒的毛巾。在额头上，你好像夏天的暴雨，我飘过来笼罩。喜欢你漂亮的身影，连呼吸都心痛。我感觉对啊，这地堡人爆炸多。没有反应，过来却又担心，想要你每一天都特别幸运。但每次见面都显得太差无语。你像感冒的毛巾，紧紧贴在额头上，你好像夏天的暴雨。